鹿特丹锚地。那下午呢1点半啊，例行的安全会。这个安全会呢，主要的内容呢，就是按照公司的章程啊，一步一步。就上次会议没有收尾的地方要收尾。那关于安全方面的通告啊，公司的一些个政策的一些改变的宣讲等等啊。然后呢，就是法定的一些操演，灭火演习和气船演习，这是肯定的。然后按照章程呢，今天是应急舵。也有粉丝朋友问说，你们这个舵有没有冗余？实际上是有的。那如果这个舵机挂掉，因为它是遥控的嘛，对吧？这个遥控的系统一旦发生问题怎么办？那我们有应急是在舵机间可以操作的。我们先来到舵机间，这个舵机间也叫后舵房。应急舵的使用呢是非常简单的，我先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下这个程序，等一下我们再来看实际的效果。那大家看这个一共有3台舵机的马达啊，那边还有1台。那给马达供电的呢和启动的就是这控制箱，在这边，大家看一共有2个控制箱啊，1号和2号。那我们看到这个1号舵机1号哈启动器，它下边有一个红色的 E 呢就代表是应急电源。那就说1号可以使用应急电源，那这2号我们看明显的没有那个 E， 它就使用的是正常的供电。这2个控制箱配电箱就是给那3个马达启动用的。那这个大家看到的就是整个传舵系统的上部结构。那这个它连接的下边就是舵叶的连杆，下边才是舵是舵叶。那这个舵叶这样来回摆动靠的是什么呢？大家看，就靠的就是这个，这个亮亮的、粗粗的，那边还有这4个液压的连杆。那这个连杆它是如何动作的呢？它靠的就是刚才大家看到那3部马达，1、2、3这3部，供电之后就可以控制这个连杆的左右移动，从而就带动舵叶转动，产生舵效这就是它的简单原理啊。那舵叶的控制在哪里呢？大家看这个这个就是。那在每一个马达旁边都有这样的一个存在一个小扳手吧。那向左就是向左向右就是右舵。那2部马达呢也一样，都一样，也同样有这种装置。它就是用来控制舵叶的旋转。那驾驶台需要做的呢，就是要把这个遥控系统给它关闭摆到中间就是关闭。我们遥控系统有2套，1号、2号，那摆到中间的就是全部关闭。这边那这边要摆到这个手动就可以。那这边就是它的舵机显示这边也是遥控。那这3台泵就是刚才我们在舵机间看到的对应的那3台，当然也都需要关闭了。那这边都关闭之后呢，就要测试这个舵机间的这个内部电话，测试成功就好。然后呢，再测试对讲机的时通，那种对讲机的防爆对讲机，就是压在脑袋上的那种。来，假装说说话。好 ，OK。好的，收到。1号、3号是那个应急电源可以用。1号、3号应急电1号、3号。1号、3号是紧急电源可以共用，就是紧急电源和正常电源两种电源可以共。先关 Autopilot， 然后这边选择 Local， 然后再启泵，就可以操作了。是来用哪个？关哪个？用哪个关哪个？4台。好，先开电是吧？你可以开1号。好，1号泵，1号泵。
左舵10。好，收到，左舵10。那你正舵吧。好的，收到，正舵。大家看这个舵一动哈，这边就有报警来警示你这个舵在动啊。大家听到了吧？2台正舵。好，收到正舵，右舵10。收到，右舵10。大副右满舵。收到，右满舵。2台右满舵到。好，右满舵，正舵。收到，正舵。2台正舵到。好，正舵。哎，大副，我们核对一下，那个航向啊。好，收到，稍等一下。这个航向呢也要跟那边对，那边也有航向指示器啊。航向155.5度。正确，155.5，现在是155.6，啊，那是完全一致的啊。核对这个航向呢，比如说现在是真正的应急舵在操纵的话啊，航向走多少是驾驶台发布下达命令的，那这个航向肯定要和舵机房的那个航向是一致的，否则的话就失去意义。所以呢，这个步骤核对航向的这个步骤呢是一定要做的，一定要做的。那这个就是应急舵的整个操演。